江蘇挖出西施情人墓，墓中出土的一件器物，讓在场的女性都不好意思抬头看。墓中出土的墓志铭，更是揭露西施与情人的爱恨情仇。有人甚至怀疑西施完全是被墓主人玩弄。难道在1000年之前就有渣男这一说法？而中国4大美女之一的西施就淪為渣男的目標。感興趣的朋友不妨點個關注，點個讚。我們接着往下看，對於古代4大美人之一的西施，我們可不算陌生。更令人稱道的是西施的凄美愛情。事實果真如此嗎？當考古專家們打開這座墓室後，竟有驚奇發現，其中一個陪葬品揭示着西施的愛情故事，恐怕另有隱情。墓主人是誰？又是什麼奇特的陪葬品？不妨往下看看吧。故事還要從2002年說起。當時剛剛過完春節，工人們在工地上幹得熱火朝天，希望能趕緊完成修建公路的施工建設。修建公路最重要的是要把地基打實，工人们便開着挖掘機到旁邊的小土丘取土。這施工地方有不少土丘，所以取土十分方便。工人們專門挑了一座比較大的土丘作為取土地，當地人稱這座土丘為老虎墩。取土難度不大，在挖掘機的轟隆聲中，土丘便倒塌下來。工人們開着挖掘機將土運回施工的，正準備填土的時候，一個目光極尖的工人發現了土堆裡有不對勁的地方。定睛一瞧，這堆土堆裡面竟然夾雜着一些碎瓷片。工人們上前扒拉開土堆，發現裡面不僅有碎瓷片，甚至還藏了2個小型的器物，看起來不像是現代之物。工人們頓時意識到，這可能是挖到文物了。老虎墩下怕不是藏着一個古墓。工人們連忙將這件事上報給文物局。文物局專家接到上報後，第一時間趕到現場，見到工人手指上的2件器物，專家們兩眼放光。經過專家鑑定，一件是產自東周時期的帛鐘，另一件則可能是春秋時期的靈器物。這可是相當具有年代感的文物，橫跨了上千年。若是真有古墓，可是有非常高的研究價值。專家連忙跟着工人到老虎墩前，經過專家勘測，整個老虎墩上下都有碎掉的陶瓷。專家們不難想象，這底下恐怕是一個佔地十分大的古墓。除了老虎墩，其他的土丘下面也可能藏着古墓。這恐怕是一個極大的古墓群。在經過批准後，專家連忙開展了搶救性發掘工作。誰能想到，這大大小小的土丘下面竟然藏了不少古墓。老虎墩下的古墓給了專家不少驚喜，裡面有300多件陪葬品。但更讓專家高興的是，他們還發現了一座比老虎墩下墓葬規格還大的古墓，它就藏在了丘城墩下。丘城墩墓的規模超乎專家們想象，所以一開始專家們猜測，這可能是一座吳國君王的墓地。但是當專家細緻的清點文物時，卻發現這其中大部分的器物都是原始青瓷。當時吳國君王夫差所在時期，吳國經濟實力強盛，在器物發展上已經接近中原，所以帶下去的陪葬品應當是青銅器皿才對。既然不是吳國君王，那就是比吳國稍落後一些的越國人之墓了。如此高的規格，會是誰呢？上千件陪葬品中，一個罕見的小物件引起了專家们的注意。經過小心拼湊，專家們發現這空心球狀物體做工極其精美，表面上看上去是8條蛇盤旋形成的空心球形，外表與琉璃無異，十分精美。這個鑄造工藝，哪怕是放到今天，也是頂尖的存在。也正是這個琉璃釉盤蛇玲瓏球，
讓專家們確認了墓主人的身份，范蠡，有商聖之名，傳聞與西施之間有一段甜美愛情。墓中還出土了另一件文物，名為銅俎。專家提起這件文物，那是支支吾吾，面紅耳赤，不願詳談。感興趣的朋友倒是可以自行搜索一番。專家們估計也沒想到，范蠡會帶着這麼個奇特物件下葬。那范蠡與西施又是怎麼一回事？在愛情故事裡，范蠡深愛着西施，但因越國深深受吳國之辱，范蠡不得不忍痛割爱，將西施獻與吳王。吳王在西施的美色中沉淪，吳國也因此走向衰落。而越王在范蠡的幫助下，越國越發強盛，多年臥薪嘗膽，終完成復仇大業。這復仇大計中，西施的美人計是不可缺的一環。那麼，西施果真愛着范蠡嗎？看范蠡的墓志，恐怕就能得到解答了。墓志中寫着這麼一句話：禮與詩前通，3年始達吳，以與爾庭為質，詩不得不免。也就是說，西施確實與范蠡有過一段地下情，但並非是因為愛着范蠡，所以獻身吳王，而是范蠡以西施的兒子要挾，作為母親，哪裡看得下孩子受苦，所以西施才答應了范蠡的計謀。對范蠡來說，和西施相愛，恐怕算計遠大於愛意。在家國大業面前，范蠡選擇犧牲西施，愛情故事揭開真相，不過是利用。只有西施對孩子的愛是真實的。